命运要掌握在自己的手中，我要选能操作的技能。你很想看海，好，我带你们去看海。牛，十字架，枪。怎么是这一只？就是这一只啊，就是要过这一只啊。不是，这一只真的后期超强。这只只要16等，赢了。发育就发育，我们就发育。两级五芒星，可以，先拿着。这样等等四等的时候直接升25%了。趁现在怪少，赶快先炸。只能说官方设计出这一支确实前面吃操作。官方也是懂的，就是有些人想要拼操作的，就会让他们买这一支。准备轰炸。这支前面要打得很细哦。哦，这个东西，鸡腿，来细节留一下。我们这边细节留鸡腿，拉扯一下，看一下状况。OK， 准备吃鸡腿。三叶草，哎，细节扣血。因为准备要开炸了，应该2分30左右开炸吧，我感觉可以囤一下。变大唐之剑啊，对哈，哭啊，这样会变大唐之剑哦。没事啦，各位，我告诉你们，这边卡七。我们速八五芒星，然后把这个东西卡七，后面再升级。是刚刚那个大唐之剑，我是真的没看出来他是在干嘛。哦。掉了，往左边走吧。在右边的下面有一个吸经验值的。飞镖真的是很难打死怪耶。哇，这把超级不顺耶。但马云有说过啊，前期的痛苦是为了后面的成功啊。我们稳住。他就在这，
好，经验值开始慢慢的飞过来。哇、哦，十字架两级了，终于。时间暂停之术，还让圣水扛一下，不行啦，好像也不行呢、欸。哭啊！怎么连时间暂停都不见啦、啊？这个牛，我看就看到25%啦。哎，等等，我们弹一下手指，这牛就变成一个宝箱，喷5个5芒星出来，这把就带走。来了，来看好。OK， 弹一个手指，十字架弹出来了，3级十字架，红色宝石。我们得早点补来吃。带走了吗？快了，下一只牛。大唐之剑，放心啦、啊，我再给你看细节卡漆啊。我先升7等再说。哦，火力标变多了、哦。不是这一场就只有拿到这一个武器，也太惨了吧？到底什么状况啊？可以播大凯喜欢听的歌吗？好，下一首。哎，是有掉经验值的吗？哇，好想吃那个经验值哦！哇塞，哇塞，哇塞，哇塞！怎么会刚好在那边出水母啊？感觉好像得早一点硬走哎、欸。双刀鱼人来了，但我也要开炸了。右下角，拜托了哦！拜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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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托！哦，没了，没了！我有僵尸，我有僵尸，先别冲动，好像还没有。向天再借30秒。有吸经验值的，哪边有？那么远哦，好像也只能往那里跑嘞。跑跑看啊，跑跑看啊，先吃个鸡腿吧，好饿啊。哦，时间暂停，开杀。我想那个僵尸也没有想到他被时间暂停结束了还没死。卡 Q 影要是有这么硬就好了。
九分钟七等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啊，看这一波啦。没办法，这一套经验真的纯靠赛啊。鞭子火焰之杖，火焰之杖好了，好像痛一点点。可以硬吃到一半经验，哎，恭喜又没喽。开局不知道要飞镖还是十字架，我感觉两个好像都还能撑前期，不然就是得硬拿大蒜了。他这边怎么那么多经验？没事，我们先绕过。还是圣水前期不赖。十分钟八等，我只能说我都在游走。也没到很慢啊。你摸着良心说这游很慢吗？也还好吧。有鸡腿？没有鸡腿。嗯？吸经验那个东西呢？游戏好像怪怪的，好像开始怪怪的。完啦，十一分这一波已经来啦！拜托啊，你一定要抹消掉他们啊，啊记得留经验值啊！大斧头啊、哦，大斧头好像还可以，可以这样上方有保障了。没有保障，我觉得这游戏好像没有保障。蓝蓝帮这游戏好像在坑你们。非常的不太对劲。我觉得不太舒服。怪怪的。哎，走，我们去看海。啊不，再一把，这一把我带你们去地堡，来，亚兰兰帮，我带你去看地堡。等一下，你们先别急着下，我们看第一手。我告诉你，最关键就是这第一手了。尿尿一下，选好再下。
回来喽，想我的加一。好啦，我看一下啦，这样哦，斧头啦，好不好？这样前期强了吧？我只能说斧头拓荒神器啊。至少一下可以敲死这个垃圾鱼人。我建议先选个两把武器顶一下，先选个两把前期最顶的那种。OK， 加上闪电戒指，感觉可以了。然后前期就靠这个车车，我把所有的车车都开起来。这样应该一分十秒就会抹消了吧？啊，一分零四，六十五秒抹消一次啊，应该是六十五秒抹消一次。再一把斧头，圣经就跟大蒜差不多啊，哪有圣经前面超烂的？圣经后期还可以，但是前面这是垃圾。大凯要听歌了，好啦，听完这一段，我们就听那个大凯爱听的。圣经前面不是只有两本还三本吗？超级废的，根本不如大蒜。再选一个武器吗 ？OK， 三把武器保前期。接下来全拿五芒星。十字架还蛮强吧，十字架开路很强哎、欸。这十字架要小控一下。十字架身板很猛，我知道，我刚刚已经体会到他的猛了。漂亮，这一次五芒星消得好。其实这个闪电一直有在帮我吃怪，但是我没有办法走过去把经验值拿起来。我得去找吸经验的那个道具，最下面固定的样子。能看到海了吗？来，我带大家去世界的尽头。我建议这边先抹一下，看看看这个牛会喷什么，应该快抹了，反正把吸经验的抹掉会有点尴尬。OK。掉宝箱，哇，好稳！啊，为什么要等等等之后东西没出来啊？啊，还要再抹一次哦？就遗憾了。OK， 干干净净了，没事，王冠。我们保前期的道具还是很多的，还可以。吸经验值的快到了，我建议快吃，然后等等要再抹消一次。要拿 CD 书吗？有就拿。斧头强化。现在我这一斧头下去，他们 hold 不住啊。CD 书，
五芒星开始强化，骨头，闪电，四分钟十二级耶，输不了的感觉。这首歌好像能给我们带来好运。哇，真的带来好运了。经验值都留下来喽，我们往上走。这啥鬼？这个鸡腿为什么是长这个形状的？这边细节流鸡腿，希望这头牛我们可以直接把它杀掉，就不用靠赛了。我这个人不喜欢靠赛，虽然是有 BGM 的加持。哎，掉喽！5分32秒，下一次我现在 CD 多少？38%，下一次应该是6分32秒吧。鸡腿留着，然后开始找那个吸经验值的东西了。左边有一个，哎，左边有一个，哎，漂亮哇！看来40秒就有一个，下一次7分钟，好像可以再撑一下，不急着吸了，再发育一下。我现在好像发育挺好的。感觉阳寿被我吸走一年，不可能啊！我大家轮流吸了，没吸那么多了。哇！我得杀出去，先找个鸡腿。感觉好像得先去拿嘞，这个红色的蜥蜴人有点杀不穿啊，就在这附近，可是又要炸了，等一下我再炸一手。可以炸得好，745的时候炸的。骨头再强化好了，这几率才对嘛，挖矿理论欸，我们前面都没拿到，那现在就会拿到了。好，我感觉该吃了，开始标等，然后等等往下有鸡腿，有一个什么喷火的东西啊，时间柳叶刀，我觉得这样配还不错耶。
强啊，这样拿肯定强啊。为什么楼下有宝箱啊？哎、欸，我刚才把 boss 干掉啊！等一下啊，让他等八等，等八等。OK， 八等，走，拿宝箱。什么时候掉了一个在这里啊？哇！终于来了，美丽的月亮。再来三个，我感觉拿大唐之剑都没问题了啦。魔杖，其实斧头好像也该拿了，等着吃这个鸡腿，在这附近消耗一下。来咯来咯，第二 round。哇，好爽好爽。接下来拼降冷却了。没错，把 CD 撑满。可以先一直跑绕一下。又来了又来了。头能升了吗？完蛋完蛋完蛋，先去吃土好了，这个先留着吧。鸡腿在哪里？上面。又来喽，又来喽！烛台也是哦，反正我烛台都是要选的，那我拿免费的，直接拿也没差、哦。但我感觉我得先跑一下。哎，时间暂停。可以，跟你走，快走！大赛，还在想办法走到那个烛台，快呀、啊，你快呀、啊！烛台来咯，得再找一个鸡腿，楼上有宝箱哎，完蛋啦！我僵尸，这平常的时候好像根本就撑不住哎、欸，根本撑不住啊！
太久啦，他太久啦，哦，斧头还没升级，可恶！不是刚刚要是有，但我好像已经看到那个，哎，我感觉我看到那个过关的未来了，再给我一次的机会，这是不论输赢，我们都睡觉。趁这首歌的 buff 还在，我带一点回血。OK， 不论输赢哦，真正最后一把哦，蒜头起，蒜头起可能安全一点。哎，开局有经验。双钻头，这是什么？天狐开局，先提升我的幸运 ，lucky 才是最重要的。钻头超有料，不是钻头前期超有料。这个东西就是前期的鬼，然后我们等等升斧头，斧头先生成那个大镰刀，然后我们大镰刀模式直接前进。皇冠，这里我们先直冲主台，反正那个主台迟早要拿的。这一次确实是天狐开了，这要怎么不过？这到底要怎么不过？前期哦，还是我们先补一下发育，等到出现那个绿色的打不过的鱼人，我们再走。烛台自己来嘞，我感觉烛台要用捡的，不然会亏。五芒星先拿，这开局的还可以再抹一下，刚刚没杀几只，趁现在大波的赶快补经验。对，魔杖灯也是要拿的，这样子下一阶就有25%几率留装了。还行，装备满了再拿哦。吸引器加圣水怎么样？吸引器加圣水好了，可以，吸引器加圣水 ，OK， 都来了。刷塞，强力的怪来了，该走了，开始烫不动他们了。抹了一手，我们可以撞那个蓝色的，直接硬走。好，五芒星先等级拉起来，哭啊！被撞过来了。看一下吸经验在下面，但好像没有拿到多少的经验值哎。
感觉还是得拿哎、欸，不然我也走不回去拿了。加点钻吧，赶快升，应该再升一阶的大蒜，连这个绿色的怪都烫得死。抹得漂亮，可以了，我感觉可以拿了。这次开局打的是真的好哎、欸。大蒜不来啊、哦！大蒜你不来，我感觉我们怪怪的。护甲，闪电，再飞了，再飞了还会继续飞啊！他抹除只抹除自己画面的经验值，我看再飞的是一直在飞啦。不过有一次好像有被抹掉，可能是那一次太近了。楼上有宝箱哎、欸，我得想办法上去、欸。先等他抹一次，等他要抹了。他是把宝箱给抹掉就搞笑喽。阿 J 不喜欢搞笑。OK， 抹掉了，走。刚四三五。五个，啥鬼？不是五个啊，然后给三个幸运草，这样要怎么办啊？有几率提升幸运值10%。超级 lucky 耶、欸！我现在超级 lucky 耶、欸！这也不能怎么办呢、欸？就直直往上冲了，再拿一个加经验的。先把这头牛抹掉吧，看看了。我这么 lucky， 这个牛说不定再给五个、欸，这样子感觉变成阳寿人了、哦。为什么不喜欢护甲？我很喜欢护甲、啊，哎、欸，好像得先拿嘞。但是地图上有免费的护甲，所以我在等那个，等着拿免费的护甲。五分钟的宝箱就是会升级了嘛？但为什么今天只这么少？我刚不是杀超多怪吗？可恶，碰不到他，鬼穿！先复制器好了，但我感觉大蒜再强化，应该可以连这个顿顿兵都一起撞死。哦，时间暂停，开烫。他是不是觉得有点痒痒的？他们绝对没有想过，看过我这个能力之后还能活着。他们甚至不知道我有这个能力。我只能说我藏得很深啊。他们可能还没发现我的能力是时间暂停。对，我不杀他，我就挠他痒痒，他不知道。他可能以为我的能力是什么，瞬间伤害他一点。打一波爆发，
何以愚人？这里有机会吗？好像没机会，直接拿了。棒棒棒棒棒！棒棒棒！碎啦，双五芒星，这样会炸两下吗？哇，干干净净啊，五芒星七等哦。右边有一个吸经验值的，看有没有办法走过去。没错，这就是三个幸运草的威力。我以后每天都听这首歌了。谢谢你，大凯。到了。来，赶快，赶快，先速八，先速八。烛台啊，大蒜吧。斧头一直没看到哎。斧头来了。想要就会来。建议这些怪我们先聚起来把它干掉。可能得先溜了，可能得先溜了。圣水也一直都没有拿到哎，哭啊！这都是个啥呀？哦，吸经验值。先拿圣水还是再拿大蒜啊？感觉得再拿大蒜呢，不然要扛不住了。我先把大蒜升到可以打死这个绿色的骷髅头，现在应该是还行了，好像没有那么一天欸。来看下一个抹消了，能。抹消是开始强了啦，那我觉得先去冲去左上角吃那个吸收装置好了，大概有一点点用吧。这样的11分、12分，感觉就会死欸。很危险。可以磨到，我看一下有没有办法升八，升八在哪？升八在哪？不然要没办法了。啊，我怎么玩到现在还没八等啊？但我又不能离他太远了，杀这一头牛吧。说不定这头牛也掉一个，某某快点，某某，某斧头，卡宝箱可以干嘛？卡宝箱只有宝箱可以升级你的武器啊，进化你的武器啊。
完了，这些打不死的僵尸开始来了啦。啊、哦！终于来了！降 CD 好了，感觉现在开始拼降 CD 嘞。降 CD 赶快点，降 CD 赶快点，骨头得升了，幸运，叉赛踩到陷阱，哇！先开，真的 hold 不住了，真的 hold 不住了。然后我已经越过那个东西了。他就在附近欸，怎么还有东西守着他、啊、那没有鸡腿，那没有鸡腿，好啊，又来一坨咯。我们怎么办？硬闯了。他好像挺能扛的吗？不是啊，敌人长这样啊，怎么办啊？好像就待这里，好像没事吗？该不会待这里就没事吧？先把骨头赶快升上去，说不定还能走。嗯，该不会这个东西我其实站着现在就很强了吧？我要扣70%。圣水赶快升啊，圣水赶快升啊，看附近有没有宝箱，我走出来了、欸、好爽啊，我还走出来啦，我不用动了吗？哎、欸、没有要动了，石头人来了，拿旁边的吸引，这个东西好像自己就会吸了。
王冠不知道要不要先拿、欸，如果都没有东西的话，算了，有武器还是先拿吧。是很久没有看到宝箱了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我要去捡铠甲，我要去捡铠甲。那牛是怎样啊？卡在右边，我刚刚先捡那个、啊。慢慢走，慢慢走，千万不要冲动。铠甲这么远啊！网呢？啊，都为什么都没有出宝箱了？怎么可能会没有网啊？一只都没有呢。哎、欸，这个圣水已经升级过了吗？来了。我记得这个网是抹消不掉的。为什么我上次可以带着抹消看到这个网？进化的圣水，然后可以再拿了。开始行动 ，Operation 拿护甲。慢慢前进，我们绝对不冲动。皇冠。刚刚是有一个600多的伤害，是什么蛙哥啊？600多，他什么东西可以打到600多、欸？也太浮夸了。到了没？护甲有怪物守着，那要小心。原来所有装备都有怪物守着。哦，五芒星那个将将将600多滴哎，我等下一波将将将过去。守着他们的怪死了吗？还没到，得下一波，得下一波。宝箱，完了，先拿宝箱还先拿这个？
可以，赶快把护甲，哦，赶快把护甲拿走。枪在那。一击，阿奶刚一击，发射没有延迟。我无敌了吗？是不是该找个墙角卡着？感觉站这里，这里有两台那个车车，再过来一点。去时间暂停的旁边挂着，好像比较好哎。下面这个是时间暂停器吗？那我慢慢的移动过去。我头上有一个，原来我头上有一个，好，那我就待这了。先升大镰刀。OK， 一次全升。连闪电一起升了，谢谢你大凯，还是要开镰刀战车。帅，开镰刀战车还是时间暂停？左下角有翅膀不拿吗？我也想拿，好远哦。还是我们跑过去拿？啊，我感觉我好像可以先叫吃的。刚刚是蓝狼帮推荐。啊，他也没那么放置啊，这还是他画面得在这里。王会冲过来，哎、欸，好像得控哎、欸，真的，王好像是会那个的。我建议我们先不要上当，我感觉王可能不抗击退。除非开镰刀战车才可以无视那个 boss。可是后期完全不知道是啥鬼、欸，好猛啊！70%的降 CD。原本的圣水好像这边快要洒成这样啊，王怎么变这个了、啊、拿一下好了，虽然已经没有东西可以升级了，算了，留着啊，留着它就是一个烤鸡啊。还是它里面只有钱？
不要再问我要钱还是要烤鸡了，我要钱。真的不要再问我了，我就是要钱。牛来了，那牛好像没死哎、欸。好像有选项可以自动选的，有，我现在就让它自动选。我现在右手自动模式，它就自动选上面那个，全部同意。现在我的右手不是我的右手啊，大蒜一开始很强啊，好，大蒜后期也很强啊，大蒜比那个什么黑暗圣经猛多了，黑暗圣经每次都会绕坑怪就冲进来，三本就三本书，开局一定会有漏洞。大蒜后期还是蛮有用啊，后期会推小怪啊，大部分小怪还是不抗推的。我来了，真的很硬欸，就是他真的很硬欸，他真的是鬼欸。嗯，三代他怎么可能可以扛这么多下啊，这没问题的、啊、我感觉这爆五个，咚咚咚，到时间暂停的旁边挂机也是哦，近一点好了，以防万一。没事，俺楼下还有一个，我记得楼下还有一个，赶快走，赶快走。哎，这里还有鸡耶。不一脚印的走，另一个在哪里？再一步就要吸到了吗？奥努斯啊！
什么东西往上啊？这什么、啊？怎么有一只鸡王出在我旁边啊？那个时间暂停了，到底在哪里？到现在怎么还没看到？那那个那是危险哦，小心！我们得仔细看画面，会有那个不知道哪里跑出来的王偷袭。时间暂停在哪里啊？那就在我的身上啊。完啦，怪物贴过来咯。找不到那个时间暂停的道具了。啊，在我左边呢，看到了。感觉再一步就拿到了。再靠近一点点，我就是。到他，always big coin bag 啊，哦，可以哎，自动嘞。时间暂停，完蛋啦！差三秒啊！可恶，被那个鸡王！哎，哭啊！被那个鸡王偷袭啦！哦，洗地不够快了。然后最后如果拿钱，哎，拿鸡腿会比较好啊。不是，那个鸡王真的看不到。你们有任何一个人有看到那个鸡王吗？他是突然出现就在我的旁边，完全没有办法。零秒反应时间，他就跑出来。他那个就是隐形，然后走到我旁边，突然给我爆发，那我嘛没法躲了。哇，感觉刚刚有复活过了，可惜啊！收工喽，收工喽。